大家好，是不是很奇怪呢？大家只是见到我的嘴巴，因为我还没有梳洗。但是这是虽然现在已经是2点多了，我也已经吃了那个早点，但是对啊，我还没有刷牙就已经吃早餐。无论如何呢，我要跟大家说一声抱歉，但是也要跟大家说几声祝福的说话，因为呢这一次的这个新月在摩羯座，那我要休息咯，因为现在是圣诞节，还有新年，还有农历新年，所以就是有很多的一些活动，还有我要就是休息休息，所以下一次的那个幸运大概是在狮子座的满月初吧，所以应该是2月，就是那个西历的2月，就是 February， 所以我就在这里跟大家说一声圣诞快乐，新年进步，然后呢就是身体健康哦，加油加油。